锥螺旋粉碎机是一款适用于复合材料研磨粉碎的机械设备，以低速旋转的锥螺杆为模具，推动物料前进，使物料与桶身相研磨成粉，最后推送出料。该设备独特的使用螺杆研磨，具有模具超耐磨、生产效率高、生产粉尘低、噪音低等优势。模具工作部件均镶有耐磨合金，耐磨易修复。下面再给大家讲一讲锥螺旋粉碎机粉碎玻璃钢的应用。玻璃钢是一种纤维强化塑料，质轻而硬，机械强度高，被广泛应用于玻璃钢管道、玻璃钢加砂管、玻璃钢风管、玻璃钢电缆管等。这些玻璃钢制品也有年限，所以到了一定的时间需要更换，而更换下来的玻璃钢制品被当成塑料纤维垃圾处理，对环境造成污染。传统的掩埋、焚烧的处理方法不仅破坏环境，而且成本高，所以需要新的方法去回收利用这些废玻璃钢。其中较为经济实用的就属粉碎回收方法。玻璃钢粉碎回收通过锥螺旋粉碎机研磨粉碎成粉体，被粉碎后的玻璃钢可以当成再生资源，用来做塑料制品填料或者建筑材料的填料。如需要了解更多玻璃钢粉碎回收详情，请致电13531096220。